四岁女童遭残忍杀害震惊全台，也引发许多家长恐慌，不知道该如何保护小孩。幼童外出该注意哪些事？专家有五点提醒。零到六岁儿童自我保护能力弱，即使坐在手推车上无法自由行动，也不代表较安全。家长聊天时视线不可离开手推车。根据国外资料显示，小孩在闹区被带走的风险很高，因歹徒多半喜欢找落单者下手。若小孩已可步行，建议父母要牵着小孩的手，对歹徒较有吓阻作用。父母可善用一些器材，像防走失铃铛、防走失警报器、定位追踪器等，掌握小孩动向。家长应避免在孩子书包等随身物品处标示小孩名字，以免有心人得知孩子名字而呼喊，让其他人以为两人熟识。若是小学阶段会与同学外出，父母应教育小孩尽量结伴同行，与陌生人保持三步距离，与同伴约地点碰面，不要在一般住家门口等候，应选择公共场所碰面。若遭陌生人抱起，应大叫他不是我爸爸我妈妈，让路人能及时救援。